宝宝要讲晚安故事，对不对？今天讲什么晚安故事？是 trash。对，好，这有什么火车呢？还有一个，有两个后三个。是哪一种火车？是要载货的。好，载货的。这是很快的。这个是很快的。这是走的。这是一个 rocket。早期的是不是？好。这个还没有。这个呢，这是用电的。我觉得这也是。这个叫什么名字？这是 TGV。这个呢？这是新干线。对。这也是。这是用地轴，这也是地轴的。这是用电的，这是用电，这是玩都没有，这是弄水的。好，开始看。今天是一等讲晚安故事给妈妈听，对不对？这是 rocket。早期的是不是？这是小的。好，继续。你讲故事讲得越来越好听哦，很棒哦。这个是用 piston 冲住。冲是怎么冲？这样。带木材，会有冒烟，会有一个冒烟在这里。开始这个。冒烟就是烟囱，对不对？这个呢？这很快的。它是 diesel 还是真黑？这是真黑。真黑啊！这个呢？那这也是真黑。这也是真黑。这推开的，这连着的。有连接器是不是？这有一个水管。还有一个煤炭车在这里，载货。今天是2014年的5月7号。医生说要拿这本书叫我讲，我说我不会讲，他说他要讲给我听，结果他讲得非常好听。好，继续。那这个呢？这个是 diesel engine。diesel engine 啊。载货的是不是？这也是。这是不是载货？这有两个 diesel。两个 diesel。这载人的是不是？好，里面呢？翻开里面是什么？翻开里面，哇，是新干线。这个是高速的，是不是？两个是高速。这个是你刚刚跟我说这是什么？是过山洞，这也是过山洞。过隧道，对不对？隧道，这也是。这是304。304是不是？这个呢，是用过山洞的，有开灯。过隧道都会开灯哈。这个呢，一个铁轨，有轮胎，有轮子。轮子都弯起来，那是 diesel and 这是 diesel。这是 diesel。好，继续。我了解了。这个是什么？这是电车，这是电池。用电的是不是？这个是大的样子，这是用电的，这是用电。这火车叫什么名字？这是电。TGV。TGV。这是它的 TGV 样子。这是它的 TGV 样子。好。这个是有电线的，这个用电线。这个叫做什么名字？这是新干线。新干线有没有会不会跑好快？会。这是跑很快，很快的。这有开灯的。好。这有开灯，这有开灯。好，继续。
这是走过来，这是走过来，这是过电的，这是电，也是。这也是用电的，是不是？这也是。好。看这里有过山洞，有特厚的，有走的，有用电的车。这是什么火车？这是爬山，这是走铁轨的，这是走铁轨的，这也是爬山是 mountain train， 是不是？这是爬山，这是过山洞，这是过桥，这是吊的，这是哪一种？这是哪一种？对啊，这叫什么名字？这火车叫什么名字？3个山。你刚刚跟我说这叫什么？是3吗？对，3号，对。你以为我在问他叫什么名字？3号，对。这是哪一种啊？这种叫做什么名字 ？monorail。对 ，monorail， 对。这也是。对。它票。是3号，对。好，来继续啊。这是 monorail， 这是 monorail。对。走铁轨。对。这是走铁轨。单轨而已，对不对？单轨。对，好。这也是单轨。对，好。这个呢？这个是什么？弄雪的。弄雪。弄停着的，这是弄雪的。对。这是它拖着。对雪是怎么弄？雪怎么转？哪里会转？这他们都有说转。对。好，讲得很棒哦。再一次。不用了，已经讲2次，讲得很好。好，拍拍手。跟妈妈说晚安。晚安，我还要再讲一次。你要说要斯密呀。我要斯密。亲一下。我要讲给你听。好，奶奶跟我拜拜。拜拜。